那我们研究以后啊，我们跟整个虚空哦融成一体啦。那融成一体哦，整个虚空都是我们道路啦。宽不宽广？很宽广。可是哦，你只要在生的时候啊，没有把前病啊交给佛性本体，是没有办法哦。哦，这个一口气不来啊，真的哦。哎呦，哦、我被惊一抖。哦，那个时候假如说还要家属哦，赶快烧大把香，请老师来带，那就很可怜了。哦，因为修道都没有把握了。哎，那我们哦，在生的时候啊，要修道哦，自己啊有把握，就是日常生活啊，都是佛性当家。哦，那身体啊，四大假合，所有风土还给天地。哦，那我们整个啊，哦，佛性啊，本来就当家了啊。哦，走东往西啊，自由自在。哎，那个时候也一样。哦，走东往西啊，自由自在。这样知道吗？重不重要？很重要。很重要哦。啊，因为我们凡人都啊，黑也无快惯你呀，都是这样了。哇，糟糕哦！等到你这个身体不好了，每个人都会啊，哦，哦，都会走到那一哦那一个阶段啊，啊，要跟凡尘拜拜了。哦，那个时候，哎呦，要没的，我拢要没修诶，哎，那可能就来不及了哦。哦，所以一定呢，要在哦再生的时候啊。就请佛哦，佛性本体呢出来当家。